我是香蕉，我不能进冰箱，我会整根黑掉。我是番茄，我不能进冰箱，我会变成烂番茄。我是面包，我不能进冰箱，我会硬得像水泥。我是地瓜，我不能进冰箱，我会变黑。我是蒜头，我不能进冰箱，我会发霉。蛤蟆，我是橘子，我不能进冰箱，我会变皱啊。我是生姜，我不能进冰箱，我会发霉营养流失哦。我是洋葱，我不能进冰箱，我会失去辛辣。更多营养知识，记得关注我哦。我们明天见。